哎，不是吧，我这咳嗽都快1个月了，吃了一堆药也不见好，真的会泄癌。朋友都笑我是不是中了什么邪，说再拖下去可能要变成肺炎，到时候可不是开玩笑的。没办法了，今天只好硬着头皮来医院报到。挂号的时候手都在抖，我从小就超怕看医生的啊。走进内科诊室的时候，我紧张的手心全是汗，推门的力气都差点没够。抬头一看，哇塞，坐在诊桌后面的居然是个超年轻的男医生，戴个金丝眼镜，皮肤白得像刚剥壳的鸡蛋，笑起来的时候眼角还有点弯弯的。天啊，这颜值也太能打了吧！我瞬间就忘了紧张，脑子里只剩不会吧不会吧，现在医生都卷成这样了吗？小姐，哪里不舒服呀？他开口的时候声音好好听，温温柔柔的，像春风吹过湖面一样，我耳朵都有点发烫了。我赶紧低下头，手指绞着衣角说：医生，我咳嗽好久了，晚上咳得特别厉害，根本睡不着觉。说完脸都红了，感觉自己的声音像蚊子叫一样。他点点头，示意我坐到旁边的检查床上躺上去。我听一下肺部哦。我慢吞吞的爬上去，心里像揣了只兔子，砰砰直跳。医院的床单硬邦邦的，还带着一股消毒水的味道。可奇怪的是，混合着他身上淡淡的薄荷味，居然不怎么难闻。他拿起听诊器的时候，我偷偷瞄了一眼，那听诊器的金属头在灯光下闪着光，看着就冰凉凉的。我下意识的缩了缩脖子，他好像看穿了我的心思，笑着说：别紧张了，放轻松就好，一下下就好。当听诊器碰到我后背的时候，我还是忍不住打了个哆嗦。哇，也太冰了吧，像一块冰砖贴在皮肤上，我差点叫出声来。他的手轻轻扶着我的肩膀，让我调整姿势，那手指的温度透过薄薄的衣服传过来，我突然觉得脸更烫了。深呼吸哦，他的声音就在耳边，我赶紧吸了一大口气，感觉胸口都鼓起来了。听诊器在背上移动，凉凉的，可我满脑子都是他手指的温度，心脏跳得像要炸开一样。不会被他听出来吧？也太糗了吧！转过来听一下前面，他轻声说。我慢慢翻过身，躺平的时候感觉衣服都绷紧了，有点不好意思。他拿着听诊器走过来，我赶紧闭上眼睛，不敢看他。就在听诊器刚碰到我胸口的瞬间，我突然喉咙痒得厉害，咳，根本忍不住，一下子就咳了起来，身体也跟着抖。哎，别动了！他的手突然按了上来，正好按在我胸口，隔着薄薄的衣服，我能清楚的感觉到他手掌的温度和力度，还有他手指微微的颤抖。我一下子就不咳了，整个人都僵住了，脑子里一片空白，只剩下他手掌传来的热度在动。听诊器要滑进去了，他的声音压得很低，带着点沙哑，就在我耳边响起。天啊，我当时真的要疯了，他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啊？是故意的还是无心的？我能感觉到自己的心跳的飞快，像打鼓一样，咚咚咚的，感觉整个诊室都能听到。胸口被他按着的地方像着了火一样，热得我都快要出汗了，可我又不敢动，生怕真的像他说的那样，听诊器滑进去，那也太尴尬了吧。他好像也意识到什么，手很快就拿开了。我偷偷睁开眼瞄了一下，看到他耳根都红了，低着头假装看听诊器，嘴角好像还微微动了一下，是在笑吗？还是我看错了？好多了哦，我结结巴巴的说，声音都在抖，感觉自己的脸肯定红得像煮熟的虾子。刚才咳嗽的时候听着有点杂音，可能是气管不太好。他抬起头，推了推眼镜，表情又恢复了刚才的严肃，好像刚才什么都没发生过一样。可我明明看到他刚才按在我胸口的手指还蜷缩了一下，是紧张吗？他在病历上写着什么？笔尖划过纸张的声音在安静的诊室里特别清楚。我偷偷打量他，他穿着白大褂，领口敞开一点，能看到里面白色的 T 恤锁骨的线条，好好看哦。他的手指很长，骨节分明，刚才就是这只手。我赶紧摇摇头，不能再想了，太不纯洁了吧。先去做个胸片，等结果出来再给你开药。他把单子递给我，手指碰到我的时候，我们俩都像触电一样缩了回去。哦，好，我接过单子，赶紧从床上爬起来，差点撞到旁边的椅子，
求死了，小心点呀！他伸手扶了我一下，扶在我的胳膊上，暖暖的。谢谢医生，我低着头，快步走出诊室，感觉背后好像有视线跟着我，回头一看，他正站在诊室门口看着我，看到我回头，赶紧转身进去了。关门的时候好像还顿了一下。去拍胸片的路上，我满脑子都是刚才的画面，他的手，他的声音，他红着的耳根，还有他最后看我的眼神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他是不是对我有意思啊？还是我想多了？毕竟医生每天看那么多病人，可能只是职业习惯。不会吧，不会吧，哪有医生这样的啊？拍胸片的时候，那个护士姐姐还跟我开玩笑，小姑娘脸怎么这么红啊？是不是发烧了？我赶紧说没有没有，是有点热了，心里却在想，要是让她知道刚才发生的事，肯定要笑话我了。等结果的时候，我坐立不安，在走廊里来回踱步，心里像有两个小人在打架，一个说赶紧看完病走人，别想那么多，人家是医生了，另一个却说他肯定是故意的，你看他刚才脸红的样子，绝对有问题。我掏出手机想跟闺蜜吐槽，可打了半天字又删掉了，这种事怎么好意思说出口啊？万一真的是我想多了，岂不是很尴尬？大概等了半个小时，护士叫我的名字，我赶紧跑过去拿结果，拿到手里的时候手都在抖，打开一看，上面写着一堆我看不懂的字，只看到最后写着气管炎症，建议对症治疗。还好不是什么大事，我松了口气，可心里又有点小失落，要是病情重点，是不是就能多跟他待一会儿了？我这想法也太变态了吧，我自己都想打自己一下。回到诊室的时候，他正在看另一个病人的病历，我站在门口等，看着他认真的样子，侧脸的线条好好看，睫毛长长的，在眼睛后面投下一小片阴影。那个病人走了之后，他抬头看到我，眼睛亮了一下，结果出来了。那，给你，我把单子递过去。他接过去的时候，我们的手指又碰到了一起，这次他没缩回去，只是轻轻碰了一下，我却感觉像有电流窜过，从指尖一直传到心里，酥酥麻麻的。他看着单子，眉头微微皱着，我心里又开始紧张，不会有什么问题吧？刚才护士不是说没事吗？还好，就是普通的气管炎，开点药吃就好了。他放下单子，开始在电脑上开药，手指在键盘上敲得飞快。我看着他的手指，又想起刚才按在我胸口的感觉，脸又开始发烫。最近要注意休息，别吃辛辣的，多喝水哦。他一边说一边打印药方，声音还是那么好听，温温柔柔的，像在哄小孩一样。哦，好的，谢谢医生。我点点头，眼睛却忍不住盯着他看。他真的好帅啊，怎么会有这么帅的医生啊？简直是小说里走出来的男主角吗？药单拿好，记得按时吃，吃完再来复查哦。他把药单递给我，还附带了一张小纸条，上面写着他的名字和诊室电话，要是有不舒服的地方，可以打这个电话找我。哇，他居然给我留电话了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一般医生不都是让有问题再挂号吗？留电话也太暧昧了吧。我拿着那张纸条，感觉像拿到了什么宝贝，手心都出汗了，生怕把字迹弄花了。谢谢医生，我知道了。我把纸条小心翼翼的折好，放进钱包里，藏在最里面的夹层，好像藏了什么秘密一样。不客气，慢走哦。他笑了笑，这次的笑容特别明显，眼睛都弯成了月牙，看得我心跳又开始加速。走出医院的时候，太阳都快落山了，金黄金黄的阳光洒在身上，暖暖的。我拿出手机，翻出闺蜜的微信，打字说，我跟你说个事，你千万别笑我啊，我今天去看医生，发生了超尴尬又超暧昧的事。刚打完字，手机就响了，是个陌生号码。我犹豫了一下，接起来，居然是她的声音。是刚才那个咳嗽的小姐吗？她的声音有点紧张，还有点不好意思的样子。啊，是我呀，医生怎么了？我吓得差点把手机掉地上，他怎么会给我打电话啊？他怎么知道我号码的？哦，刚才你把医保卡落在诊室了，我看上面有你的号码，就给你打过来了。他说，你现在还在医院附近吗？要是没走远的话，过来拿一下呀。我赶紧摸了摸口袋，医保卡真的不见了，难怪刚才感觉少了点什么，太粗心了吧我。
在的，我马上回去，谢谢你啊，医生。没事，我在诊室等你哦。他说完就挂了电话。我能听到他挂电话之前，好像有个女生在旁边问了句什么，然后他压低声音说了句没什么。是谁呀？护士吗？还是别的病人？我赶紧往医院跑，心里又紧张又期待，这算不算上天给的机会啊？跑回诊室的时候，喘得不行。他看到我，赶紧站起来，慢点跑，别着急呀。手里拿着我的医保卡递了过来。谢谢医生，我太粗心了。我接过医保卡，低着头不敢看他。没事，谁都有忘事的时候。他笑了笑，转身倒了杯水递给我，喝点水吧，看你喘的。谢谢，我接过水杯，温热的水划过喉咙，感觉心里也暖暖的。诊室里就我们2个人，外面的天都黑了，只有桌上的台灯亮着，暖黄色的灯光照在他脸上，感觉比白天更帅了，也更温柔了。那个医生，你还不下班吗？我小声问，其实是想知道他什么时候走，要是他马上走，我是不是可以跟他一起出去啊？哦，还有点事没做完，可能要晚点。他指了指桌上的病历，你呢？拿到药了吗？还没呢，打算现在去拿。我说，心里却在想，要不要邀请他下班一起吃个饭啊？就当是谢谢他给我打电话送医保卡，会不会太唐突了？就在我犹豫不决的时候，他突然说，我知道附近有家粥店，味道不错，很清淡，适合你现在吃，要不要一起去？天啊，他居然主动邀请我了，我是不是在做梦啊？我掐了自己一下，好痛，是真的。好啊好啊，我赶紧点头，生怕他反悔，激动的声音都变调了。他看到我这么激动，笑了起来。那你等我一下，我把这些弄完就走。我点点头，坐在旁边的椅子上，看着他忙碌的样子，心里像开了花一样，甜滋滋的。他写字的时候很认真，偶尔会皱一下眉头，然后又舒展开，好像在想什么难题。我偷偷拿出手机，给闺蜜发微信啊。她邀请我一起吃饭，怎么办？我现在好紧张啊。闺蜜秒回卧槽，姐妹你可以啊，拿下它，记得多吃点，争取吃回本。我看着手机笑出声，她抬头看了我一眼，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就是看到个好笑的段子。我赶紧收起手机，脸红的不行，差点被发现了。她很快就忙完了，脱下白大褂，里面是一件浅蓝色的衬衫，更显得她皮肤白了。她收拾东西的时候，我看到她钱包里露出一张照片的角，好像是个小女孩。是她女儿吗？还是妹妹？她结婚了？不会吧？我心里一下子就凉了半截，刚才的兴奋劲儿全没了，取而代之的是满满的失落。她好像察觉到我的情绪变化，怎么了？不舒服吗？没有，我摇摇头，不敢问照片的事，万一真的是她女儿，我不就成了笑话了吗？走出医院的时候，晚上的风吹过来有点凉，我下意识的缩了缩脖子。她看到了，把自己的外套脱下来递给我，披上吧，晚上有点冷。不用，我不冷。我赶紧摆手，怎么能穿她的外套呢？多不好意思啊。披着啦，感冒了又要来看医生，你不是怕打针吗？她笑着说，居然还记得我说过怕打针。我白天好像就随口提了一句，她居然记住了。我心里又有点暖暖的，接过外套披上，上面有它的味道，淡淡的薄荷味，还有点阳光的味道，好好闻。你怎么知道我怕打针啊？我小声问，裹紧了外套，感觉特别安心。你刚才说的呀。我记住了。他看着我，眼睛在路灯下亮晶晶的。我小时候也怕打针，每次都要哭半天，我妈说我是个胆小鬼。哈哈，原来医生也怕打针啊。我笑了起来，感觉距离一下子拉近了好多。医生也是人啊，当然会怕了。他也笑了，而且我怕的东西可多了，比如怕黑，怕虫子，是不是很糗？不会啊，很可爱啊。我脱口而出，说完就后悔了，怎么能说他可爱呢？太没分寸了吧。他愣了一下，然后笑了，第一次有人说我可爱呢。耳根又红了，跟白天一样。走到粥店的时候，里面人还挺多的，我们找了个角落的位置坐下。服务员过来点餐，他很自然地问我想吃什么。这里的海鲜粥和蔬菜粥都不错，很清淡。我随便啦，你点就好。我有点不好意思，让男生点餐好像不太好，
可我真的不知道点什么。那来2份海鲜粥，再要个凉拌黄瓜和青菜吧。他很快就点好了，然后看着我，你好像很紧张哦，是不是跟我在一起很无聊啊？没有，不会啊，我赶紧摆手，我只是有点不好意思。别不好意思呀，就当是朋友聊天嘛。他笑了笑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还不知道呢，我叫林小雨，你呢？我说，终于知道问他名字了，刚才居然一直没问，太傻了。我叫陈雨，宇宙的雨。他说，小雨很好听的名字，谢谢，你的名字也很好听。我笑了笑，感觉气氛越来越轻松了。粥很快就上来了，热气腾腾的，闻着就很香。他给我盛了一碗，小心烫哦。那我吹了吹，尝了一口，味道真的超赞，鲜鲜的，一点都不腥。哇，这个好好吃啊，是吧？我经常来这儿吃。他也笑了，喜欢就多吃点。我们一边吃一边聊天，聊了很多，从工作聊到生活，从喜欢的电影聊到讨厌的食物，居然发现有好多共同点，比如都喜欢看恐怖片，都讨厌吃香菜，都觉得下雨天在家睡觉最舒服。我发现他其实一点都不像医院里那么严肃，反而很幽默，会讲很多笑话，逗得我哈哈大笑。吃到一半的时候，我终于忍不住，假装不经意的问，刚才看到你钱包里有张照片，是你妹妹吗？好可爱哦。他夹菜的手顿了一下，表情有点不自然。是我女儿。轰！我感觉脑子里像炸了一样，果然是女儿，她真的结婚了。那她刚才为什么要邀请我吃饭？为什么对我这么好？为什么要跟我说那些暧昧的话？是在耍我吗？还是把我当备胎？我感觉眼睛有点湿，赶紧低下头，假装喝粥，不让他看到。怎么了？他好像察觉到了，声音有点紧张。没什么，就是粥太烫了。我吸了吸鼻子，感觉心里好难受，像被什么东西堵住了一样。小雨，你别误会。他放下筷子，看着我，表情很认真。我离婚了，女儿跟着她妈妈，我只有周末才能见到她。啊，离婚了。我猛地抬起头看着他，眼睛瞪得大大的。真的吗？真的。他点点头，叹了口气。2年前离的，因为性格不合，他妈妈带着女儿去了国外，所以我现在是单身。天啊，这反转也太快了吧！我刚才还难过的要死，现在一下子又开心起来，像坐过山车一样，心脏都快受不了了。对不起啊，我不该问的，我有点不好意思，感觉自己刚才的反应太明显了。没事，早晚都要知道的。他笑了笑，眼神里有点落寞。其实我刚才给你留电话，邀请你吃饭，都是故意的。轰！我又懵了，他居然承认了，他真的是故意的。我感觉自己的脸又开始发烫，心跳得飞快。你为什么要故意啊？因为我第一次见到你，就觉得你很特别。他看着我，眼睛里好像有星星。刚才听诊的时候，你突然咳嗽，我不是故意要碰你的，只是怕你动来动去，听诊器滑进去会不舒服。可碰到你的时候，我自己也慌了。那你还说那句话？我小声说，想起他那句再动，听诊器要滑进去了，脸就更红了。我当时脑子一热就说了，说完就后悔了，怕你觉得我是个变态医生。他挠了挠头，有点不好意思，可我真的控制不住自己，看到你脸红的样子，听到你心跳那么快，他没说完，但我懂他的意思。原来不是我一个人有那种感觉，他也一样。我感觉心里像揣了只小兔子，蹦蹦跳跳的，甜滋滋的。那你现在对我是什么感觉啊？我鼓起勇气问，声音小得像蚊子叫，可我真的很想知道答案。他看着我，沉默了几秒钟，然后突然笑了。你说呢？我不知道。我低下头，感觉自己的脸颊烫得能煎鸡蛋了。傻瓜，他伸出手，轻轻碰了碰我的头发，动作很温柔。我喜欢你啊，林小雨。哇，他居然说喜欢我，我感觉自己像在做梦一样，幸福的快要晕过去了。我抬起头看着他，他的眼睛里全是笑意，还有一丝紧张，好像在等我的答案。我也喜欢你，我小声说，说完就赶紧低下头，心脏跳得快要出来了。真的吗？他好像很惊喜，声音都提高了8度，太好了，
我还以为你会觉得我很轻浮呢。不会啊，我觉得你很好啊。我抬起头对他笑了笑，感觉心里的所有不安和紧张都消失了，只剩下满满的开心。那天晚上我们聊了很久，从餐厅出来的时候已经快11点了。他送我回家，走到楼下的时候，他突然抱住了我，轻轻的，很温柔。小雨，谢谢你。他在我耳边说，热气吹在我的脖子上，痒痒的。谢我什么呀？我靠在他怀里，闻着他身上的味道，感觉特别安心。谢谢你愿意相信我，谢谢你也喜欢我。他抱得更紧了一点，我会对你好的，真的。那我点点头，感觉眼睛有点湿，不知道是开心还是感动。他松开我，低头看着我，然后慢慢凑近。我闭上眼睛，感觉他的嘴唇轻轻碰了一下我的额头，软软的，暖暖的。早点上去休息吧，记得吃药哦。他笑着说。你也是，路上小心。我点点头，转身跑进楼道。回头看的时候，他还站在那里看着我，看到我回头，对我挥了挥手。回到家，我躺在床上翻来覆去睡不着，满脑子都是他的样子，他的笑容，他的拥抱，他说的那些话。我拿起手机，看着他的号码，犹豫了一下，给他发了条信息，今天谢谢你，我很开心。很快就收到了回复，我也是，晚安，好梦。我抱着手机，笑着睡着了，感觉这是我这辈子最开心的一天。从那以后，我们就开始约会了。他真的对我很好，记得我所有的小习惯，知道我喜欢吃甜的，每次见面都会带小蛋糕，知道我怕黑，每次送我回家都会看着我进楼道才走，知道我工作忙，会经常给我发信息，提醒我吃饭睡觉。我们像所有普通情侣一样，看电影、逛街、吃美食，手牵手散步。可每次想起第一次在诊室的场景，我还是会脸红，他也会不好意思，然后笑着说那时候我真的太紧张了，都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。有一次我感冒了，又去他的诊室看病，他给我听诊的时候，故意逗我这次可别咳嗽了哦，不然听诊器又要滑进去了。讨厌了，我拍了他一下，脸红的不行。旁边的护士姐姐都笑了，说陈医生，你也太会撩了吧。他只是笑，然后认真的给我检查，眼神里全是温柔和宠溺。我以为我们会一直这样幸福下去，可没想到1个月后的一天，发生了一件让我意想不到的事。那天我去他的诊室找他，想给他送点吃的，刚走到门口，就听到里面有个女人的声音，很凶，好像在跟他吵架。陈宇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当初要不是我，你能有今天的成就吗？现在跟这个小丫头片子搞在一起，你对得起我吗？李梅，我们已经离婚了，你别再来打扰我的生活了。是陈宇的声音，很生气。离婚？你说离婚就离婚啊？我告诉你，只要我不同意，你就别想跟别的女人在一起。那个女人的声音更凶了。我站在门口，感觉浑身都在抖。这个女人是谁？是他前妻吗？他回来干什么？他刚才说的话是什么意思？当初要不是他，陈宇能有今天的成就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我推开门走进去，看到一个穿着很华丽的女人，长得很漂亮，但表情很凶，正指着陈宇的鼻子骂。陈宇看到我，表情很惊讶，然后赶紧走过来，挡在我面前。小雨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先回去，我等下跟你解释。我不回去，我倒要听听他是谁，你为什么要跟他在一起？那个女人指着我，眼神很凶，像要吃了我一样。我是他女朋友，你是谁呀？凭什么在这里骂人？我虽然很害怕，但还是鼓起勇气说，不能让他欺负陈宇。女朋友？就你，也不看看自己什么样子，配得上他吗？那个女人冷笑一声，上下打量着我，眼神里全是不屑。李梅，你说话客气点。陈宇生气地说，把我护在身后。客气？我跟一个抢别人老公的小三没什么客气好讲的。那个女人说着，就想过来打我。你敢？陈宇一把抓住她的手，你再这样，我就报警了。那个女人被陈宇抓住手，动弹不得，只能骂骂咧咧的，说的话很难听。我看着陈宇，他的表情很痛苦，眉头皱得紧紧的，好像有什么难言之隐。陈宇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跟我说实话。我拉了拉他的衣角，声音有点抖。陈宇叹了口气，
看着我，眼神很愧疚。小雨，对不起，我骗了你，骗了我。他骗了我什么？我感觉心里像被刀割一样，好痛。我当初能进这家医院，确实是因为他爸爸是医院的院长，当初是他追的我那时候刚毕业，没背景没资源，就跟他在一起了。后来结婚也是因为他爸爸的关系，我才能生得这么快。陈宇低着头，声音很小，可我们真的不合适，他脾气很差，控制欲很强，什么都要管，我跟他在一起一点都不开心，所以才离婚的。原来是这样，他居然是靠着前妻的关系才有今天的成就。那他之前跟我说的那些话是不是都是假的？他对我的好是不是也是装出来的？我感觉眼睛有点湿。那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为什么要骗我？我怕你看不起我，怕你觉得我是个靠女人的人。陈宇抬起头，眼睛里全是痛苦和愧疚。小雨，我对你是真心的，从来没有骗过你。我跟他在一起的时候一点都不快乐，遇到你之后，我才知道什么是真正的幸福。真心，真心就是骗我吗？我看着他，眼泪忍不住掉了下来。你让我怎么相信你？小雨，你听我解释。陈宇想抓住我的手，我躲开了。我不想听，我现在只想一个人静一静。我转身跑了出去，眼泪模糊了视线，感觉心里好痛，像被什么东西撕碎了一样。陈宇在后面喊我的名字，我没有回头，一直跑回了家，把自己关在房间里，哭了很久。他给我打电话，我不接；给我发信息，我不回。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我很喜欢他，很爱他，可他骗了我，这是事实。我能接受他靠前妻的关系才有今天的成就，但我不能接受他骗我。过了2天，他一直没有再来找我，我心里有点慌，他是不是放弃了？是不是觉得我无理取闹？我拿出手机，翻着我们的聊天记录，看着他给我发的那些关心的信息，眼泪又掉了下来。就在我犹豫不决的时候，我收到了一个快递，打开一看，是一本日记，还有一封信，是陈宇写的。小雨，对不起，我知道我骗了你，让你很伤心，我很后悔。这本日记是我从结婚到现在写的，里面记录了我所有的想法和感受。你看完之后，再决定要不要原谅我，好吗？我等你的答案，无论你做什么决定，我都接受。我拿着日记，手一直在抖，翻开第1页，是他结婚那天写的。今天结婚了，可我一点都不开心。我知道我跟他在一起只是为了前途，我是不是很卑鄙？后面的内容记录了他跟他前妻的生活，每天都在吵架，他前妻很霸道，控制着他的一切，不允许他跟别的女人说话，不允许他有自己的朋友，甚至不允许他去看自己的父母。他写他每天都过得很痛苦，很压抑，好几次都想离婚，但都被他前妻威胁，说要是离婚就毁了他的事业，让他在医院待不下去。他还写，遇到我的那天，他感觉自己的世界都亮了，看到我笑，他就觉得很开心，看到我紧张，他就想保护我。他写他给我留电话的时候，犹豫了很久，怕我觉得他不好，怕被我拒绝。他写第一次抱我的时候，感觉心都要化了，从来没有那么幸福过。看到最后一页是他昨天写的，小雨，我知道我错了，我不该骗你，可我真的太怕失去你了。如果你能原谅我，我会用一辈子来补偿你；如果你不能原谅我，我也会祝福你，希望你能幸福。我抱着日记，哭得稀里哗啦。原来他一直过得那么痛苦，原来他对我是真心的，原来他不是故意要骗我，只是太害怕失去我了。我之前还怀疑他，还生他的气，我是不是太过分了？我拿起手机给他打电话，电话很快就接通了，他的声音很沙哑，好像很久没睡觉了。小雨，陈宇，你在哪？我想见你。我吸了吸鼻子，声音还在抖。我在你家楼下。他说。我赶紧跑到窗户边，看到他真的站在楼下，头发乱糟糟的，眼睛红红的，看起来很憔悴。我赶紧跑下楼，扑进他怀里。对不起，我不该生你的气，我不该怀疑你。他紧紧地抱住我，是我对不起你，小雨，谢谢你能原谅我。声音都在抖，我能感觉到他的眼泪掉在我的头发上，暖暖的。以后不许再骗我了，有什么事我们一起面对，好不好？我说，再也不骗你了，
我们一起面对他，点点头，把我抱得更紧了。从那以后，他前妻还来找过他几次，但都被他很坚决的拒绝了。他还把这件事告诉了医院的领导，说如果他前妻再来闹事，就报警处理。他前妻看到他态度那么坚决，又怕事情闹大，影响不好，就再也没来过了。现在我们过得很幸福，他带我去见了他的父母，他父母很喜欢我，说我是个好姑娘，还催我们早点结婚呢。有一次我们路过那家粥店，他笑着说还记得吗？第一次在这里吃饭，你听到我有女儿，脸都白了，讨厌了，不许说。我拍了他一下，脸红的不行。好好好，不说。他笑着抱住我，小雨，谢谢你出现在我的生命里，让我知道什么是真正的幸福。我也是呀，我靠在他怀里，看着天上的星星，感觉好幸福。我想起第一次在诊室的场景，听诊器的冰凉，他手掌的温度，他那句暧昧的话，还有我当时紧张的心跳。原来缘分就是这么奇妙，在不经意间就悄悄降临了。现在每次去医院看他，他都会用听诊器听我的心跳，然后笑着说心跳很正常，看来很幸福哦。那是当然了，我笑着说，心里满满的都是爱。我知道我们的未来还会有很多挑战，但我相信只要我们一起面对，就没有什么能难倒我们，因为我们有爱，有信任，有彼此。